等等，我还没有表态呢。立场上给出你们的支持，请举手表决。林总，虽然你的想法和精神我们很肯定，但是毕竟企业的发展不能是光靠想象的。现在你也看到了，多数领导都不同意你的计划，还是放弃了吧。律师，麻烦帮我看一下支持和反对票的股权比例。哈哈哈，不用算了。虽然你是红鼎最大的股东，但是你也知道，红鼎仍有17%的股权是空头。懂吗？股份占有率还差10%。云总是这样。好，既然是这样嘛，希望这个电商计划就到此为止了，以后不要再提了。难道你们就这样放弃了吗？难道你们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红鼎被天海市其他几家大集团超越吗？你们作为红鼎集团的领导，你们的责任心都在哪里？正是对红鼎的责任太重，我们才不会轻易的同意你的计划。我还是恳请各位再仔细看一下企划书。哎呀，云总啊，这个电商计划啊，就这样吧啊。董事会的意见已经很明确了吧？我看呀，可以散会了吧？啊！等等，我还没有表态呢。这个会还没完。段飞，你有什么权利在这里说话？我当然有资格。红鼎一直有17%的股份是带权的，而我就是这些股份的持有人。咦，段飞，你在说什么呢？这些股份的原持有人是我的父亲，也是红鼎的创立者之一，段宏。我父亲死前，集团请了律师公证了文件。现在这些股份，我已经根据明文和法律正当持有。刘律师，请您审查确认。韩副总，段飞的确是这17%的股份持有者，具备法律责任。刚才林总差10%即可通过决议，现在我支持林总，也就是说，支持的超过反对的7%，决议应当通过。队长，李律师，请要看分析了这份股权的真实性。韩副总，这份股份由当事人签订并认证，没有问题。秦助理，立刻组织记者招待会。红鼎集团有新方案要公布。好。如果没什么事，可以散会了。哦。
什么事儿让你亲自来找我呀？少见啊！柳峰，我今天来是想把话说开了，请求你一件事。错吧，有话直说。天浪集团这几年来一直风平浪静，自从你跟我哥合作以后，做了许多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想你比我更清楚吧。钟生啊，说话要注意用词，有些话说出来，让人心寒呐。心寒？那我就更要这么说了。刘总一直对红鼎的总裁有意见，为什么要一直拉着天浪集团跟你一起报仇？你错了。魏天浪想要称霸天海，第一个要解决的问题就是红鼎。红鼎在任何方面都要比你们强吧？魏天浪不过是愿意跟我结成战略同盟罢了。至于有些细节，你应该去问他呀。他要是真的不愿意跟我合作，一个堂堂的集团总裁，我能勉强得了他吗？那我问你，你能不能放弃跟天浪合作？无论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会补偿你。钟生啊，都走到这一步了，你觉得你哥会放弃吗？现在不管是出于我对云家的恨，还是你哥对红鼎的忧虑，我们都会不惜一切代价让红鼎垮掉。你现在应该做的呀，就是跟我们同心协力，一起灭了红鼎，不要再优柔寡断、执迷不悟了啊！执迷不悟？我看执迷不悟的人是你吧？你想拖垮天浪集团，我早就看出来了。柳峰，我警告你，如果天浪集团出了任何意外，我绝对不会放过。是吗？那就不送了。你什么时候有公司的股份啊？你怎么没告诉我啊？你也没问过我啊。你到底还有多少秘密瞒着我啊？这个本来就属于你的。你这次来，我把它还给你。没什么秘密，从一开始你都知道，我的任务是保护你。段飞，我们认识多长时间了？我也不记得啊，怎么了？我觉得我认识你这么长时间了，对你还是一点都不了解。我也对你一点都不了解，比如，我去上班了。是在吃醋？妈，我为什么不能出去？出去干什么？要去找段飞呀？你就乖乖的给我在家待着。我现在有事儿，必须得出去。我在跟云总谈事儿呢，听话啊，别跟我惹事。